什么都看不见。这雾气起得蹊跷啊。石头大哥，石头大哥，石头大哥，这雾也太浓了。兄弟，连我也打呀！对不起，对不起，石头大哥，你刚才去哪儿了？屋里有妖兽，被我料理了。这林子真是古怪，我们可得当心。你这法宝，看起来气度庄严，威力不凡啊！不愧是青云门的弟子，见多识广。我师父老人家曾经和我说过，金刚门追根溯源。和正宗的佛门修真门派天音寺有几分干系。天音寺啊，我这法宝名为破煞，最厉害的一招便是吸土木之精华，灭魔煞力。看我给你露两手啊！哎，哎，破！师傅，师傅，这哪里来的歌声啊？只是三千年的古井，在月圆之夜，以至诚之心观看，必能如愿。我看了三次，为什么他的病依旧没有起色？古井，你就是三尾妖狐？你们可是来杀我的？张兄弟，我们速战速决，妖孽，快来受死！公子，可是从奴家的歌声中听出了什么？蛊惑人心！两位如此苦苦相逼，究竟是为何事？妖孽祸害人间，搅得小池镇人心惶惶，还不该死！小池镇。原来你们不是为了大哥而来。你说什么？我说两位这是正义之事。想必公子也是舍不得过去又牵挂将来之人。情深更甚于我，在你心头也有个深深挂念的女子吗？那就到井中看一眼吧。哼，妖言惑众。不要被他的媚术蛊惑！张兄弟，快醒醒！